一场一镜一次，安生，你会不会演戏啊？导演，还没开始呢。太油腻了，你出了名的油腻啊！可我这次准备的很清淡呢，你给我小心一点，小清淡 ，Action！ 曾经有一份真挚的爱情摆在我的眼前，想不到，我也没想到啊！啊，我就说你很油腻吧，整个片场都很油腻啊！那你们找我过来干嘛的呢？便宜啊，便宜啊！绿豆侠，帮忙啊！你哪位？我是谁不重要。那你怎么在这儿？因为我也便宜。兄弟怎么称呼？艾洛菲。跟我念，来于绿。我可不可以不要念？不行。最胆小的我，这位是小清爽，他真的好清爽，你爽，我也爽。哎，大家爽，才是真的爽。两个便宜货，假什么戏呀？爱神！曾经有一份真挚的爱情摆在我的面前，可我没有珍惜。如果上天能够再给我一次重来的机会，我会对那个女孩说三个字。